我妈平时住在河北，然后不常来北京，但她每次来北京的时候都给我带特别多东西，她自己做的吃的呀，买的东西，就感觉她认为我是住在一个戈壁滩，需要她每天给我空投物资过来，而且她每天把冰箱塞满之后会跟我说浩浩，妈要不住北京吧，妈住过来能照顾你，每天给你做饭吃。然后我只能跟我妈说，我说妈，你知道吗？我当年那么努力的学习，然后工作留在北京，就是为了不吃你做的饭。你知道，你看过很多的餐厅，名字叫什么“妈妈的味道”。我每次一经过，我就觉得太草率了，太草率了。